上个月把我家阳台从这样改成了这样，大家问我在哪晾衣服，这里不是还有个小阳台吗？然后我家比较奇葩的是，我一个人要用4台洗衣机，这是洗衣机烘干机，这是专门的袜子洗衣机，卫生间这边还有个内衣裤洗衣机。贴身衣物洗的时候，我还会额外加2滴茶树精油，因为它是很强效的天然除菌剂，就大家可以自己查一下，同时还温和不刺激。其实按道理来说，用它的话，衣服混洗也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这样小小一瓶真的经不住用几回，所以最近我试用了立白卫士除菌洗衣液，它里面是添加了茶树精油的，很明显的茶树精油味道，闻着就很安心。除了有西双版纳茶树精油外，它里面还添加了温和到可以入口的植物柔菌酶，都是天然的成分，但是除菌率可以达到 99.99%， 不只能除普通菌，还能除真菌，衣服混洗也没有问题。像这个衣服放了3天，但上面的黄渍用它也能洗掉，因为都是天然植物成分的除菌剂，更安全和温和，也更适合有娃和养宠家庭。而且虽然它是除菌产品，但是味道一点都不冲，是淡雅的雨林茶花香气，不刺激。我觉得爱人会喜欢这种淡淡干净的味道，这一瓶可以冲。